那今天我们再谈缘觉经，我们先念一段经文：善男子，此希望心若无六尘，则不能有四大分解，无尘可得，意中缘尘各归善灭，毕竟无有缘心可见。善男子，彼之众生幻生灭故，幻心一灭，幻心灭故，幻尘一灭，幻尘灭故，幻灭一灭，幻灭灭故，非幻不灭。譬如魔镜，叩镜明现。善男子，当知身心皆为幻扣，扣相永灭，十方清净。这一段话呢，佛陀是讲我们现在所认为的这个心呢，好像眼耳鼻舌身意，由意识所产生出来的这六种这个根源的心是不真实的，是希望的心。那么，假如呢，没有这六尘，也就是没有眼耳鼻舌身意，根本这个心呢，是不存在的，也是眼耳鼻舌身意通通都没有的话。那么这个心也就根本不存在了。包括怎么样子呢？可以如何去看出来呢？好像我们人生的地水火风，只要分散了，那么这六尘也就没有了。眼耳鼻舌身意是跟着身体的，身体没有了，这眼耳鼻舌身意也就没有了。也就是这样子讲，所以这个只是四大跟六尘完全是因为因缘而产生的。假如因缘灭尽了以后呢，这个地水火风眼耳鼻舌身意也就通通都分散了。最重要的，到这个时候根本就没有心可以去找得出来。这个四大六尘全部分散的时候你哪里去找这一颗心呢？这个心已经没有了。所以再讲这个佛陀就讲这个因缘，所有的众生这个身体因为他身体没有了，以后呢，他这个希望的心也就自然就没有了。那么，希望的心，因为它已经没有了，这个原来的眼耳鼻舌身意也一样是没有了。那么，眼耳鼻舌身意都没有的话呢，连这个希望的这一切，通通都消失掉了，也就幻灭一灭，根本连希望的都没有了。由于连这个希望的这个眼耳鼻舌身意，通通都灭了。连这个希望的这个通通都灭故，那么剩下什么东西没有灭呢？就是不是希望的，它就存在了，就不灭了。这个佛陀讲就是好像人在磨这个镜子一样磨这个镜，这个屋后角是给它磨掉了，那么光明它就显现出来。善男子，当知身心皆为幻后。要知道身体跟这个希望的心都是污秽的。那么只要把这个污秽的这个擦掉了，那么十方就清净，也就是镜子的光明，它自然就显现。这一段话是这个释迦牟尼佛讲，
把这个一切的四大消灭了，六尘也消灭了，这个希望的心通通都消灭了，因为希望的都没有了，那么真实的相它就显现出来，也是镜上面的污秽啊、污秽啊，全部把它擦干净了，那么它的真实的这个佛性才能够显现出来。其实这一段话，其实我以前在说法当中也都提到过的。像我们讲起来，我们在修行当中，你要入三摩地，你就必须要把什么都忘掉，也就是连虚妄的这个心都忘掉，空了一切。你观空，你真正能够观空啊，你才能够有佛性才会显。你不能够观空的话，好像你执着一，执一也不能算是空的，因为你执着一，这个一还是虚妄的。你要进入真正的灵的当中啊，完全没有了。这个道家是讲坐忘，你坐在这里，忘了一切，这个时候啊，你这个真道才能够显现。佛陀在这一段话当中啊，并没有提到这个什么原因，什么都观空了，什么都坐忘了，佛性才会显现出来。其实这个是没。啊，没有什么理由好讲的，好像一个杯子啊，它这个水，假如是满的话，你什么东西倒都倒不进去的，你再倒水进去，那个水都会冒出来。但是你这个杯子假如是空的，你把水倒进去，它就可以装。我的意思是说。你只要把你的身体的意念，你的这个心呐、啊，完全消失掉、灭尽了，那么宇宙意识的这个法流啊，才能够进到你这个杯子里面，才会充满。你假如本来这个杯子里面装的水呀、啊，是很肮脏的，这些意念存在的，都是很满的，你平时啊，都是。一些污秽的这个想念都在这个杯子里面，你说这宇宙的法流怎么倒进你的杯子呢？因为它一倒进来，它就啊流出去了，永远不会在你杯子里面。这个道理就是这个样。